同样也跟我们息息相关的，还有呢，就在健保局12月呢实施第7次的药价调整之后，现在却出现呢有不少的小型医院或者是基层诊所买不到药品的窘境。为什么会有这样的现象呢？继续一起来看问题。最近气温骤降，医院的大厅挤满等候看诊及领药的民众。现在传出，自从健保局12月起实施新药价之后，中小型医院以及基层诊所竟然出现买不到药的窘境。有地区医院说，大约有1000项药品因为健保药价低于医院实际采购价格，但小医院采购量低，溢价空间相对比大医院小，造成健保局核给药价根本买不到药。高血压的药，这个慢药，这个量非常大。最早是19，变成17，后来变成13，那一直降到8.8。那8.8，有的地区医院跟诊所根本买不到。私立医疗院所协会表示，大医院一次进几十万颗药，溢价空间大，但规模较小的地区医院可能只买几千颗，基层诊所更可能只买几百颗，溢价能力相对的有限。而这样买不到药，将可能造成地区医院萎缩，直接影响到民众就医的权益。对此，健保局表示，目前已经协调各药厂会健保核定价卖给中小型的医院。一个医院用药大概200项左右嘛，哈，我们收到的哈，就是收到各院反馈有50-60项啦，那我们都有跟这些药厂去联络，那他们都答应说用健保价卖没有问题。健保局表示，新药价刚上路，医院跟药厂两方都还没有达成共识，过一阵子磨合后，应该会解决这个问题。记者韦有林国黄台报道。